大家好，现在是2023年7月16日，明天17号，半导体女王苏之峰将要访台。可以说，台湾台南人主宰着未来世界。大家赞同这句话吗？因为 AI 之王黄仁勋是我们台南人，半导体女王苏之峰也是我们台南人。那你说台南人是不是主宰着未来世界啊？这个终极魔鬼终结者里面那个天王机器人AI就是黄世勋啊，AI 机器人。这个我们先来说这个苏家，这一条是曾文溪，曾文溪旁边有一个地方叫做安定，安定里面有一个地方全部都姓苏啊，叫做苏处。当然啦，现在已经不只说有姓苏的在那里哈，最原始很早以前就是都姓苏的，所以那边就叫做苏错啦。再加一个苏，再加一个错，代表说这里的人都姓苏。这里我去过好几次，我都去买那个麻花卷。这里的麻花卷啊，台南有名啊，观光客啊都来这边排队抢买苏错的麻花卷。但没想到说这里不是麻花卷厉害而已，半导体女王改变了世界。苏之峰这台南姓苏的就跟他们的祖先苏妲己一样啊。你知道纣王的王后苏妲己就是这个苏的台语念起来就苏所以我们台语如果在看到苏小姐或者苏先生，我们都会称他苏诶，苏小姐你讲是由麻花卷送几条我来给我吃吃因为麻花卷就好吃这个苏姓苏的男生啊，长得都很高大英俊，女孩子不用说，苏妲己这个有历史保证的嘛，苏妲己这个就是大美女所以你们如果来苏处啊来台南啊，看到姓苏的看到的都是俊男美女头脑又很聪明他们姓苏的人头壳人很巧都很会读书再来我们再往北跨过这个曾文溪就来到其实黄家村啊黄村啊整个村都姓黄啊就跟这个姓苏的一样他们离这个曾文溪其实也不远啊这个黄家村啊在台南的嘉里区里面的一个里叫做通心里我妈妈就是在这里教书直到退休所以说黄仁勋啊他九岁他才离开台南去移民美国九岁的时候他差不多国小三年级搞不好我妈妈教过他我不知道啦因为我妈妈已经过世了没办法问他说妈妈你有没有教过 AI 之王黄仁勋啊搞不好有啦这里通心里啊你们如果要去通心里其实也很简单啊就到嘉里区然后往七股那边还没到七股跟嘉里市区的中间这里就是通心里这里的人全部姓黄全部都姓黄啊这个黄家村呢在过去在差不多在
往西走100公尺吧，就算是七股了。哦，那黄家村呢？这边也是，因为我妈妈在那边当老师嘛，所以小时候我常常去，因为我妈妈常常把我带去她上班的学校。哦，因为她要值班的时候，星期六、星期日，哦，要值班，就会把我带去啊。那所以我对那边的人很熟，看的很多啦，就是男的高大英俊，女的漂亮美丽。哎，好像我印象中的人都是这样的哦。你们一定说我又在吹牛了哦。苏处的人，我也说男的英俊，女的漂亮啊。黄家村的人，我也说男的高大，女的漂亮，哦啊，就是这样啊。哦，我到现在还记得，我妈妈以前有个双胞胎的女学生啊，叫做双胞胎哦，黄月梨、黄月香，哎，她们就很漂亮。哦，所以我说她们漂亮不是随便讲的，因为我真的看过啊，哈，黄月梨、黄月香这双胞胎好漂亮哦。哦，到了国中，哎，国中读家里国中哦，他们也读家里国中，我有时候都还会偷看哦。那男的姓黄的，就是高大英俊，他们这边的男孩子大部分很多人啊都会武功哦，尤其是有一项独门武功叫做铁砂掌啊，不外传的皇家铁砂掌。哦，可以用手来这个炒面啊、炒饭啊，就直接用手这样来炒皇家铁砂掌。所以你如果来到这个皇家村哦，这个不要太嚣张啊，这边的男孩子有独家哦，这个皇家铁砂掌，搞不好这个黄仁勋就有铁砂掌。你看他都穿那个黑皮衣外套，你看也知道说这个是哦深藏不露的功夫高手啊。哦，下次记者你应该去问黄仁勋说，你有皇家铁砂掌吗？哦，搞不好他就露一手给你看，一掌下去呢，哦，叠在一起的十块砖头全部断，哦，也不一定啦哦。好，祝大家快乐。